那张主任，咱们先来解决一个比较着急的问题哈。我们的郎平昨天可能吹了点凉风，咳嗽了。我们常说啊，咳嗽了就吃点梨来润肺吧，来止咳。这个说法是正确的吗？是这样啊，梨的确有止咳的功效，但是梨跟药是一样的，它有偏性。梨只是针对某一种症型才适用，不是适用于所有的咳嗽。所以不同的情况其实也可以用不同的水果去改善，是吗，主任？是的，实际上，我们说药食同源，那么不同的水果或者说不同的食物，它是跟药物一样的，它有不同的寒热温凉的这个偏性。那我们针对不同的咳嗽，比如说，有寒性的咳嗽，有热性的咳嗽，那我们会选择不同的水果。那么就是我们说寒者热之，热者寒之。那么针对寒性的咳嗽，我们可能就选用一些温性或者是热性的水果来治疗。对于这个热性的咳嗽呢，我们会选用一些凉性的这个水果来治疗。那想问一下主任，究竟我们通过什么方式能够辨别自己到底是哪种咳嗽呢？实际上是这样哈，我们咳嗽呢主要分2大类，一类呢就是说外感咳嗽，就可能像刚才女嘉宾是这样，比如说感冒了、吹到风了导致的这种咳嗽。那么还有一大类呢就是内伤咳嗽，那么内伤咳嗽呢可能多数由于慢性疾病导致的。那么可能治疗起来就比较复杂。那我们今天主要讨论呢，就是外感咳嗽。外感咳嗽呢，主要就是说感受了外感的邪气，比如说寒热、这个湿燥等等这些这个六淫邪气。寒性的咳嗽呢，一般会有咳嗽的声音比较轻，然后呢是白痰，嗓子比较痒，恶寒呢会重一些。那么一般来讲呢，不发热，或者说是发热比较轻，大便呢也是一些溏稀便。那么对于这种热性的咳嗽呢，可能就是比方说有发热的症状比较重，那么相对的恶寒这个恶风的症状会比较轻。那么它的这个痰呢一般是黄色的，往往呢还会伴有这个嗓子疼流黄鼻涕，大便呢一般是干结的，那么小便是黄的。那么这个呢主要就是热性的咳嗽。那么还有一种常见的咳嗽呢就是燥咳，那么它的这个发生呢一般都是在这种秋季。我们讲燥性则干嘛，那么它呢主要就会咳嗽声比较重，然后没有痰，干咳为主，嗓子干痒，那么可能同时会伴有比如说皮肤干呀，眼睛干呀，或者说咱们会常见的嘴唇一些那个干裂呀、脱皮儿，这样呢就属于这种燥性的咳嗽。那我们针对这个热性的咳嗽呢，就会选用一些就有凉性的这个水果。今天我们带来了很多哈，拿给大家看一下。你看小钱带来的真不少，小西瓜，有一个小西瓜，哎，夏天到了，吃西瓜特别好哈。还有刚才说的梨子，还有一个橘子，还有一些枇杷，哇，这么多呀！那么这4种水果呢，正好基本上涵盖了咱们刚才所说的几种外感咳嗽。那么首先说西瓜，我们中医认为呢，它是一种凉性的这种水果，那么主要可能是针对这种热性的咳嗽，比如说嗓子疼啊，湿热，哎对有黄痰啊，有这样症状的病人呢，那么可能是适合用西瓜。就热性咳嗽可以用西瓜的方法来缓解一下。是的，是的。然后呢，第2个呢是梨，大家比较熟悉了，大家可能都知道这个梨。实际上梨也是一种凉性的水果，那么它汁液比较多，我们有这种润燥的作用，对。那么它可能呢就是更好的这个针对于这种燥性的咳嗽，比如说秋天，我们大家都有这样的经验，润肺啊，对，滋阴，对，银耳煮这个，或者说加一些川贝煮梨。那么这个橘子呢，实际上它是一种温性的水果，那么它可能更适合于这种寒咳的病人。那么比如说就是咳嗽声音比较重浊呀，然后是白痰、嗓子痒啊、流清鼻涕啊，这样的病人可能适合于橘子。那么还有一个枇杷，对，枇杷实际上也是具有润燥的这个作用。对于这种燥咳，比如说干咳为主，没有什么痰，那么适合于枇杷。明白了。像这个梨和枇杷是比较适合燥性咳嗽的一些朋友，像这个西瓜呢，适合热性咳嗽的朋友，像这个橘子比较适合寒性咳嗽的一些朋友。对，所以说咳嗽还分不同的类型，不同的水果对应着不同的咳嗽，大家都记住了吗？好了，那如果您想了解更多有关于缓解咳嗽的更多小妙方的话呢，您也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里面就有详细内容了。现在我是学到了啊，这个中医讲对症下药，不同的水果特性不同，那不同的
咳嗽的类型，也找不同的水果去止咳。那接下来想问一下主任，是不是可以揭秘我们这个止咳宝物了呀？好的。好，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止咳宝物到底是什么，很常用的，很居家的，而且很便宜的。对。来。这个。哎呀，这个好像不太知道是什么呀，主任。还真不认识。实际上它是植物紫螈的根。那么它还有一个非常好的名字，叫做还魂草。还魂草，哇。它实际上是最早收录于《神农本草经》的一个药物。那么它具有主治咳逆上气，那么主这个胸中的寒热结气。那么此外呢，还有呢，就是它可以这个安五脏。实际上它不但有润肺祛痰止咳的作用，它还有调和五脏，就是有一点补的作用。这个药呢，实际上主要是入这个肺经，在这个《本草别录》了也有记载。那么它可以主治五脏不足，那么可以有这个一个补的作用。那么此外呢，这个药呢还有一个特性呢，就是说它治疗咳嗽呢可以，就像咱们刚才说的，不问寒热，不问新酒，咱们可以说是一切咳嗽它都有一定的作用，就是不问类型都可以。对，只要是咳它都管。所以我刚才说它是居家必备之止咳良药。止咳的良药紫螈，那这个紫螈我们该怎么去使用它呢？这样我们可以取3到6克。我们平常煎水饮用之后，反复的用这个浸泡的方式，那么继续来喝，使用也非常方便。说起这个咳嗽啊，咱们首先想到的呢就是感冒。感冒呢是一种最常见的疾病了，那每个人呢缓解感冒的方法都不一样。这样我们来问一下现场的观众，大家缓解感冒都会用哪些方法呢？我一般感冒的时候就喜欢喝点热水，多喝点热水呢，就是捂着出点汗。就觉得挺见效的。我觉得这感冒吧，不能总吃药，就是自己就能好了。我有这个症状的时候，就是有时候身上发冷或者是发热的，一般情况下，我就是泡点姜茶，然后捂汗。好的，那我们先不说这个方法是否正确哈，咱们待会来问一下专家。先送上一份由曹清华提供的礼品给你们，希望你们身体健康，谢谢你们的参与，谢谢。那今天呢，我们在现场给大家展示了几种居家常见的缓解感冒的小方法。你看，有这个喝热水，喝姜丝可乐，喝梨子水，还有一个醋。来问一下两位嘉宾哈，平时你们感冒的时候都用什么样的方法来缓解呢？我可能更多还是选这梨子吧。你看今天我还带了梨过来，因为它本身比较甜，而且就是口感会比较好。但是说实话，基本上有时候犯懒还是用热水用的比较多，因为多喝热水，对，一加热就完了。对，很多人就是说女孩子不论得什么病，哪里不舒服，感冒了，男朋友都说多喝热水啊。所以想问问主任，这个喝热水对治感冒是不是多少还是有点用啊？的确是，喝热水呢，针对这个风寒感冒初期，它们的确有一些散寒的功效，用这个散寒发汗，那么可以达到一个驱散风寒邪气的这个作用，能够改善这个感冒的症状。风热感冒我们就不建议他喝热水，实际上对于风热感冒的病人，你让他喝热水，他也会有这种不适感。我们知道都是感受了热邪，那么他都有这个饮水自救的需求，他肯定是这个喜欢凉的，可能他会喝凉白开啊，或喝一些冰镇的水啊或者饮料，他可能的感觉更舒服一些。好，所以说对于这个喝热水啊，比较适合风寒感冒的一些朋友，那风热感冒的朋友更适合喝凉白开比较好，这是小钱的一个选择。我们来看一下郎婷平时在家怎么缓解感冒的。其实我小时候啊，一感冒我妈就让我喝热水，一嗓子疼也让我喝热水，但其实我平时就不是一个特别爱喝水的人所以后来她就会给我做这个姜丝可乐。所以想问一下我们的张主任，这个姜丝可乐对于缓解感冒有帮助吗？同样的是这样啊，姜丝可乐呢更适合于风寒感冒的病人。可乐加热之后，它只剩下的有一定的甜度，那么改善这个姜的辣味儿可能更好喝一些。这个我明白了，如果小朋友感冒的话，起码姜丝可乐它有甜味儿，比水更容易接受。那咱们还有一个醋放在这儿，我就不明白了，难道煮醋喝也能治感冒吗？
哎，这个我还真知道哈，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缓解感冒的一个方法，就是家里面会熏醋的一个方法。哦，对对对。就是因为感冒的时候嘛，鼻子又不通，然后嗓子又难受。或者杀菌是吧？对，我爸就会打开那个铁锅，把这个锅烧热，然后就让我站旁边，唰一下子就闻到那个醋突然冲出来的那个味道。的确闻完了以后非常的醒目醒神，鼻子就通了。所以它是一个可以缓解感冒的小方法吗？实际上是这样。那么煮醋呢，就像您说的，它可能主要是通过它的这个酸味有一个开窍的作用，使这个鼻塞的症状得以缓解。但是它对于预防感冒或者说治疗感冒，基本上没有一个治疗作用。因为醋它本身杀菌的作用是依赖于它的醋酸，那么醋本身所含有的醋酸的浓度非常低，那么它达不到这样的一个消毒的作用。夏季室内外温差较大，容易发生感冒。张主任在这里提醒大家，要想正确预防感冒，选择正确的方式很重要。科学应对感冒，避免走进预防感冒的误区，才能有效地改善我们的身体状况。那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如果想要了解更多有关于科学缓解感冒的方法的话呢，你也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里面就有详细内容了。因为我本身可能属于抵抗力比较差的，每次感冒自己一定得摊上，所以说就是吃过药之后还是会咳嗽，而且还是挺难受的。想问问张主任，像这个情况有没有什么好办法能缓解一下？感冒后这个反复的咳嗽，实际上我们中医来讲还是属于这种肺气虚，那么我们可以通过补肺益气、固表，那么来减少这个咳嗽发生。除了用一些药物来达到这个治疗作用呢，我们还可以通过一些穴位的按摩来达到这种补肺益气止咳的作用。我们最常用的有一些小的这个穴位，比如说天突穴，还有这个膻中穴，它都有这个止咳平喘的作用。那么这个天突穴呢，实际上它是一个人脉的穴，在我们的人体前面的正中线。那么我们可以摸到这个脖子这块有一个我们解剖学上叫胸骨上窝。那么实际上在这个胸骨上窝里面，这个穴位就在这里。那我们可以平常通过这个按压或者说是揉摁，或者说咱们俗话讲的灸，刺激穴位，能够达到一个止咳的作用。那么还有一个穴位呢，就是膻中穴，在这个胸骨上窝再往下摸，可以摸到一个明显的一个凸起，那么我们这个叫胸骨角。那么这个胸骨角呢，实际上是平的这个第二肋间。那我们顺着在第二肋间再往下摸2个肋间，然后再往中间走，这个中间的焦点就是膻中穴。膻中穴。膻中穴。那么膻中穴同样具有这个止咳平喘的作用。我们这2个穴呢，通常是一起配合使用。这个天突穴它是有一个宣发肺气的作用，就是使气往上走。那么膻中穴呢，可能就有一个速降的作用，那么使气这个往下走，一升一降，那么它的这个气体的这个运动就正常了，就平衡了。对，就跟那个中药用对儿药一样，对，一对儿一对儿出现。天突和这个膻中也是一对儿穴位出现。通过穴位按摩来缓解咳嗽，您都记住了吗？如果没有记住的话呢，也没有关系。欢迎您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里面就有详细内容了。健康养生，关注大医本草堂。说起咳嗽，可能很多人就是首先想到的就是感冒。我们都知道，感冒其实也不算是什么大病每个人都会经历。比如说，虽然症状很多，像咳嗽、流鼻涕、头昏昏沉沉的，但是其实几天就会好了。但是据说有一类人他们是特别害怕感冒的，就是哮喘的患者。这个想请教一下张主任，为什么这么说呢？实际上就是感冒之后，那么它的病毒感染造成了一个气道反应的这个增加。那么气道反应增加呢，就是哮喘的一个明显的一个危险因素。所以就是说，感冒之后它造成了一个气道反应的这个明显的升高，那么来诱发的哮喘。好的。那接下来呢，我们会看到一个短片，短片中的主人公就是哮喘患者，看一看在他的身上又发生着什么样的故事呢？接下来进入到健康到我家环节。眼前的这位女士就是我们今天故事的主人公，她叫赵然，今年60岁了。我当时有一阵咳个不停，当时以为是感冒了，喝了点药就没往心里去，结果呢，这个咳嗽怎么也停不下来。
后来感到胸闷，总觉得喘不上气，一去医院检查，说我是哮喘。和很多女性朋友一样，赵女士每年春天都爱去公园里赏花拍照，但是最近几年，她却再也不能像以前一样欣赏春日的美景了。原来一到春天，我总喜欢看看花去，完了拍拍照，现在也不敢去，怕对花粉过敏加重我这个病情。除了花粉以外，赵女士也害怕家中的灰尘会给自己的呼吸道带来伤害，一定要把家里擦得一尘不染。发作的时候是真难受，所以我就想把周围这些可能让我过敏的东西全都处理干净。赵女士曾经也是小区公认的大明星，大家都知道赵女士跳舞跳得特别好，但自从赵女士患上哮喘以后，广场上再也见不到赵女士的身影了。心里挺不是滋味的，看着之前的小姐妹又去很多偏方，但我的哮喘还是会发作。为自己哮喘感到苦恼的同时，又不知道该如何去解决。赵女士究竟该拿自己的哮喘怎么办呢？好的，短片看完了哈，看到赵阿姨，我觉得还是挺心疼她的。曾经是小区里面的明星，因为特别喜欢跳舞，但现在呢，就是有一点哮喘发作的情况，而且还很害怕哮喘会传染给孙子，所以马上请我们的张主任给他一点建议。实际上这样啊，因为是哮喘，那么它是有一个遗传倾向，不会传染，那么这个不是个传染病啊。那么第二个呢，如果说是这个哮喘发作期间呢，我们可以适当的减少活动量。如果说是在一个稳定期的时候，那我们还是鼓励这个患者适当的运动，因为这个患者呢，通过适当的运动可以增强免疫力，提高这个肺功能，那么能够减少哮喘发作以后对这个呼吸的影响，或者说对机体的影响。再次呢，就是说哮喘呢，的确是跟这个过敏因素有关。那么它比如说消除这些过敏源，比如说打扫卫生啊，消除这些过敏源是非常有益的，也是非常必要的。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说在花粉比较盛的季节呢，就减少外出，尤其是这种春季和秋季，比如说在11的时候，可能街道上摆满了花，可能对这部分人可能就非常难过。那么还有一个呢，说在饮食上尽量减少这些刺激性比较强的这个食物，比如说这个辛辣的食物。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说偏方，那么我们不建议呢使用偏方，为什么呢？因为有的偏方它可能是选用了一些咱们平常不常用的一些食材或者药材，那么本身这个哮喘它又是一种过敏体质，那么容易的造成这个过敏，这个诱发或者加重病情。那么还有一个呢，最关键的是呢，哮喘呢它是一个慢性的呼吸道病，那么它一定要坚持用药，包括在缓解期，那么我们也希望它能够坚持用药，除非它这个症状基本上消失了，而且能够维持一个，比如说3个月左右都没有一个明显的症状，是我们叫的稳定期。那我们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可以通过适当的减药或者停药。坚持用药，避免哮喘发作很重要。对的。如果您也想参与到我们的健康到我家环节，听取专家的专业点评的话呢，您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点击我要报名就可以了。
那刚才我们说到了咳嗽有很多不同的类型，哮喘有这种分型吗？哮喘也是同样有分型的。运动性哮喘呢，实际上是哮喘里面的一个类型。由于这个运动之后，我们这个呼吸道这个热量和这个水分的变化啊，那么导致这个气道的这个反应性的增高，而导致这个哮喘的发作。过敏性哮喘呢，实际上是最主要的一个哮喘的一个类型。那我们都知道，那么哮喘可能跟这个过敏因素相关，比如说吸入了一些这个粉尘啊，或者是螨虫啊，或者是花粉啊，都会导致这种过敏哮喘的发作。那么此外呢，还有一种过敏哮喘呢，是病人这个服用了一些药物，比如说阿司匹林啊，或者是一些其他的敏感性的药物，那导致的这种哮喘的发作也是非常常见的。那么除了这种药物性呢，还有一些跟这个工作环境或者说这个生活环境相关的比如说一些这个化工厂的这些工人，那么他可能吸入了一些刺激性的气味，他会可能有这种发作。那么此外呢，还有一些病人对这种一些理化因素，比如说冷空气、热空气啊，比如说有的病人非常敏感，一到冬天一出门可能一吸口凉气儿，那么他就会诱发他这个哮喘发作。那么还有一些呢，这个哮喘呢，可能就跟饮食也有关系，比如说食用了一些海鲜呀，或者一些特定的蛋白，也会导致这个哮喘的发作。没错，哮喘的发作呢，会严重影响到患者的生活质量和身体健康，所以生活中预防哮喘的发作就非常重要了。当然了，如果你想要提前知晓的话呢，你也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里面就有详细内容了。好的，那想请教一下张主任，咱们中医上是如何应对哮喘的呢？我们在治疗哮喘的时候呢，主要是采取发时治肺、平时治肾的治疗方法。那我们都知道，其实哮喘是一种呼吸道的疾病，它肯定是跟肺有关的。那为什么又跟肾有关系了呢？肺为气之主，肾为气之根，阴阳调和，那么呼吸乃和，这是一方面。那么第二个方面呢，同样就是说，肺它是主通调水道，同样呢，肾也主水。那么我们在哮喘症状里呢，会见到有这个咳痰，那么实际上它也是水液代谢失调而产生的。那我们通过平时来补肾气，增强这个肾脏水液代谢的功能，那么减少痰液的产生，也可以达到一个祛痰止咳平喘的那么一个作用。健康养生，关注大医本草堂。所以说啊，中医调理哮喘病患者不仅要补肺气，而且呢还要补肾气。那说起这个补肾啊，我们就要分清楚是肾阳虚还是肾阴虚。接下来就要考2位嘉宾了。你看我们这有一个 KT 板，上面写了肾虚症状知多少，一边呢是肾阳虚的症状，一边是肾阴虚的症状，请2位嘉宾来选择一下。我觉得我这边应该是肾阴虚，小钱那边看着像是肾阳虚。小钱觉得呢？我跟他观点一致。2位不愧是我们的健康达人，恭喜2位回答正确。好，我们也揭开一下哈。好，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肾阴虚和肾阳虚的症状分别是什么。肾阴虚的症状呢是舌质红、少苔、怕热、夜间盗汗、腰膝酸软。肾阳虚的症状呢是舌淡苔白、怕冷、手脚冰凉、腰部冷痛。那您刚才也提到了，对于哮喘病患者来说，中医上调理的同时，不仅是从肺部来调理，而且要从肾部来调理。咱们该怎么去补肾呢？那么我们对于这个肾阴虚的病人呢，我们主要是这个滋阴补肾为主。我们地黄还有一个名字叫做地髓，老人讲就是种完地黄的这个地方，这个地就不能再种地黄，它不长，你只能种其他的一些草药。那么它呢，实际上是具有这个吸吮地的精华的作用。地为阴嘛，所以它主要是用于这个养阴。那么此外呢，山茱萸呢，它也是一个养阴的药，它主要是针对于这个养肝阴。山药呢，它主要是有健脾的作用。剩下3味药呢，就是泽泻，我们讲叫泻肾浊。那么对于这个肾阴虚的病人，他会有一些肾阴虚所导致的一些病理产物。那我们通过用泽泻，那么我们来泻肾浊。那么同样呢，茯苓它也是健脾利湿的作用。那么我们可以用这个药呢，把这个
脾虚而产生的这个痰湿呢来化掉。丹皮呢，我们也同样是有一个清肝热的作用，共同呢达到一个三补三泻补这个肾阴的作用。那刚才呢，张主任给我们讲解的是中医调理肾阴虚的一些方法。如果您想了解中医是如何调理肾阳虚的方法的话呢，你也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里面就有详细内容了。那说起咳嗽啊，还有一种疾病就不得不提了，就是支气管炎。这个疾病也非常常见。我们知道支气管炎，它最典型的症状就是咳嗽。那想问一下张主任，除了咳嗽，它还有其他的一些症状吗？支气管炎最常见的症状呢，就是咳嗽，还有咳痰，还有喘息。咳痰喘基本上就是呼吸道疾病最常见的3大症状，就是咳嗽、咳痰和气喘。那支气管炎和感冒我们都知道有点像哈，都会有这些症状，怎么来区分呢？首先呢，它是病位不一样。感冒呢，实际上它是病位在表，支气管炎呢就病位在里。换句话说呢，感冒呢实际上是有感受了六淫邪气病在表，气管炎呢实际上它是病在肺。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说它的病理性质不一样。那么气管炎可能是由于比如说感染造成的，此外呢还有一些理化因素造成的。感冒呢通常是由这个病毒感染造成的。所以他们两个还是有一些区别的。各类呼吸道疾病症状看似相同，但却存在着差异。张主任在这里提醒大家，夏季多预防，冬季才能减少支气管炎等呼吸道疾病的发作。如果您想了解更多关于夏季预防呼吸道疾病的内容，可以扫描2维码，关注大医本草堂公众号，获取相关内容。那对于支气管炎的患者来说，日常生活中需要注意哪些方面呢？对于气管炎的这个病人的日常的调理呢，无非就是从衣食住行那么几个方面。那么首先说呢，衣呢，就是说注意保暖。那么我们中医讲这个形寒饮冷则伤肺，春天不要脱衣服太早，这么春捂秋冻还是有它的道理的。行呢，还有一个呢，就是说适当的活动。住的方面呢，一个也同样是需要保暖，那么尽量呢住在一个明亮的这么一个环境当中。那么我们讲中医的这个认为呢，就是肺主悲。所以他的这个情绪呢，本身就是容易造成一种忧郁的焦虑，容易有这个倾向。那么所以呢，这个你要住在一个阴暗的环境里面，就是容易引起这个更加重了他的这种情绪。是的，是的。那么在吃的这个方面呢，还是有很多需要注意的，比如说忌食这个辛辣刺激的食物。辣味本身就会造成一些黏膜的刺激，对于正常人来讲都会诱发咳嗽。那么对这个支气管炎的病人呢，还是需要尽量避免的，那么此外还有一些这种兴发的、容易过敏的，也是对这个支气管病人的尽量避免。总的来说，无论是支气管炎的患者还是哮喘的患者，都是要注意保暖、增强锻炼、饮食清淡，防止自己感冒的发生哈。健康养生，关注大医本草堂。接下来呢，进入到今天的看大医环节。好的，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第一个问题。我爷爷今年85岁了，然后呢，最近出现了这个哮喘的症状，还有一点咳嗽，但是说呢都不太厉害。上个月呢，我带他去医院看了一下这个呼吸科的门诊啊，医生诊断出是这个老慢支，然后挂了几天的水呢，好了一点点，但是说现在这个效果不太明显，然后这个喘呢又比较厉害，然后我想问一下，就是现在这个情况应该怎么办？对于他这的老人来讲，他的确应该是有慢支的这个诊断因为老年人来讲，这个哮喘出发于80多岁呢还是比较少见的。我们刚才所讲的这个哮喘，它是有遗传倾向的，那么它的这个发病年龄一般是很早的，一般都是青少年就会有发病的。对于这种老年发作哮喘的比较少见。那么对于这种有喘息的这种发作呢，我们还需要药物的治疗，赶快控制症状。那么用一些这个气管的这个解痉药，或者说针对它的这种不同的症型，用中药辨证的治疗，需要赶快的控制症状。那如果你也想向我们的专家提问相关的疾病问题的话呢，你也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拍摄出您的问题，发送给我们就可以了。健康养生，关注大医本草堂。便秘呢，我们是男女呢都可以见到的。
但是呢，女性病人呢，便秘呢是更多的。便秘这个情况呢，其实困扰了将近80%的女性同胞。那么为什么便秘这么阻碍女性同胞呢？主要有这么几个方面。第一就是激素问题啊，激素水平。那激素水平主要的什么？黄体酮。黄体酮呢也叫黄体激素，啊，它呢在正常分泌的时候是对我们人体是一个有益的。你比如说，它可以很好的保护我们子宫内膜，然后呢，它可以呢促进婴儿的生长，这都是呢有好处的。但是任何东西有好的，当然它也有一个负面的东西，就是女性生理期的时候，黄体酮呢这时候分泌呢比较多，然后呢它还有一个问题，它就会抑制胃肠道的蠕动，所以呢它也会出现便秘的情况。那么这从中医来讲，这是一个血虚便秘的一个症型。另外一个呢，就是盆腔结构的这个问题。那么我们知道，男性肠子的前边主要什么？就是一膀胱，而女性呢，却多了一个什么？却多了一个子宫。那么尤其是在经期的时候，那子宫呢会充血，充血以后呢，它对我们后面的直肠就会有一个压迫的作用，它导致呢我们这个肠道的蠕动减慢。导致肠管呢，它的里边的内容物呢不能够及时的排出，这个呢也是导致女性便秘偏多的一个原因。那再一个呢，就是这个盆腔肌的损伤。我们知道，女性呢在怀孕以后因为胎儿逐渐的在长大，它占据了腹腔很大的地方，那这时候呢。它导致什么？也导致了肠管的受压。产后以后呢，使盆腔的一些肌肉呢受到一些损伤，这样导致呢它肌肉无力使肠管的运动呢也会受到一定的影响。那么这方面的情况呢，都会造成什么？都会造成我们女性便秘的病人增加。还有就是生活饮食习惯，因为减肥导致什么？饮食量减少，尤其是粗纤维的东西减少。那么这样的话呢，也就造成肠内容物形成粪便的这些个粗纤维减少，也会呢出现便秘的情况。所以说呢，综合以上几个情况呢，就是女性同胞比男性同胞患有便秘的几率呢是更多的。便秘呢是一个女性美丽健康的一个可以说是个杀手，因为我们该排出去的一些个东西没排出去。那么它会啥呢？在影响女性的美丽，这样会出现黄褐斑，雀斑，或者是呢出现这个痤疮。我们可以用一些个药食同源的一些东西。如果出现了便秘的情况，可以用一些个养血润肠通便的一些个食物，比如这个龙眼肉这一类的我们使它呢润肠通便。那么另外呢，我们就用一些个具有呢比较温和，然后呢能够增强胃肠道蠕动的一些个药物对我们的健康是有好处的。老风湿老骨痛快用陶新华，感谢陶新华牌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本栏目专家由看大医推荐，感谢看大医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那明天同一时间我们不见不散啦，拜拜。